咩仆噶？仆噶！哦，这唔在聲，來仆去，砰砰砰！哦，仆噶！哦，都未掉。哦，仆來仆去啊！哦，好啊，你碰的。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 BD， 这是我们的林大哥，我们一样就是台中人，然后相约一起来钓白带鱼。然后今天是我们10月31最近的白带鱼啦，跑到这个我们根鸠，就是我们棉花鱼的东南边。风浪有点强，就是那个浪超1.7、1.8，对吧？然后上下震动啊。OK 啦，那我们就来试试看，看能不能多钓一些鱼。这里，这里，有对对对，这样呀。多大？小很小啊。这条通，了解广告小心。哇，快去！好不？
哦，这北道。哦，可能这北道。是对啊。大只的，大只的，大只的，大哥这气球嘛，一起去下来，一会上一个。好啊。哇，那游到那个右面去，好啊，这样怎样？哇，哇的，放下，我，你看我右臂耶。还有干什么？还有被干吗？有。老弟，我干，老弟，我干。北斗啊，对啊，变北斗。
这个就是它的小啊，动物有没有？它觉得它很危险，它要死之前，它就开始繁殖后代，喷精，不可以射射，不可以射射。好，这边看起来稍微一点。我记得稍微说。
有派呢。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！我们现在已经钓完，回到家里了，也换好衣服了。对，然后来看一下我们今天钓的鱼货。我把冰箱敲出来，我现在整理，要分大小只。你看，哇，你看这些大只的，这大只的都很漂亮，这大只的都很漂亮。这大只的，哇，这个漂亮的，这个漂亮的啊，这里有个漂亮的。你看这些都有个漂亮的，哇。2只，4只，还好一点，不错的，这大小都很不错的。24、27，这回是指啊，30，漂亮的，51，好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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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吃！71、72、73、74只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的朋友呢，请帮我们按赞啊，按订阅，对，然后并开启小铃铛，日后就可以接收到我们影片第一手的通知啦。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，我们卖完了，我们现在已经回到家了。我们的开卖2个多小时就全数卖光光了。因为我们是自己卖，所以我就是会把小只的都放回去啊。因为对散客来讲啊，就是超过3指以下的有没有那一种，就是它吃比较多，就是肉比较少啦，所以吃就显得比较多，所以那个卖相不好之外，价钱也不太好。所以啊，现在又是产季，如果是非产季的时候，其实是有价钱的哦。一只差不多可以，最好我有卖过一只，差不多卖50块啊到80块之间。对了啊，当然现在产季，所以就是量很多，然后3指的或3指以下那一种就比较便宜啊，所以就是会没有利润，可能就是哦，曾经卖过好一点就5只100块。卖到最差的时候有喊到这13只100块，对，所以就是3指以下的我们都给它放回去，不然就是都给我们的钓友林大哥啦。其实抓不抓鱼这件事情呢，就是看个人啦，对啊，如果你有用处你就抓，对不对啊？如果你要吃你就抓，对啊，有的人嘛是煎好恰啊，然后就是干扁的这样当零食在吃啊，对。最重要的一点就是不要浪费啦，不要说我抓回来啦都是刺啊，就送给隔壁的啊，隔壁的啊吃都是刺，不然丢掉，不然就喂猫吃啦，这就是浪费。抓回来刺太多，拿去种花，这就是浪费。
对不对？抓回来啊，消不掉，我们都卖给那个鱼贩当肥料价。就是鱼贩有些会收这个小鱼、杂鱼，他会拿去做鱼肥，对，拿去做肥料，不然就是拿去做饲料，动物用饲料啊，这都是烂价啦，对啊。说真的，肥料你有其他的肥料当肥料更有效益值啦。然后鱼饲料也是其他的原物料当饲料也更有价值。不要说就是我们截取天然资源，然后做不必要的浪费。对，这就是我们钓鱼人的初心啊。因为我们不是职业用抓的，用网抓的，我们是用钓的，尊重天然资源的这种心态啦。这支影片我们就到这边结束了，也介绍我们这个职业钓鱼人的这个一整天的行程嘛，对啊，就是钓鱼半天嘛，就是然后晚上到隔天早上，然后回来就是把鱼卖一卖。至少我啦 ，BD 哥把鱼抓回来，从来没有做过不必要的浪费。对，不管是大只小只，你抓回来，最主要不要浪费都没有问题，做到我们对大自然的这个尊重。对啊，别人怎么讲都不要多在意啦。对，那我们这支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啦，谢谢各位。喜欢我们影片的观众朋友，帮我们按赞啊，按订阅，对，然后并开启小铃铛，之后就可以接到我们第一手影片的通知啊。订阅哦，爱你哦，爱你，有没有看到爱心？爱你，拜拜。